那我们接下来第三首曲目我们要演出的是宫崎骏主曲。宫崎骏大家都知道嘛，我们从小看到大家的动画电影，那里面就是包含了很多，比如说像是爱上的波妞啊，或是龙猫，很多诸如此类的歌曲。那我们就一起来听听看有哪些歌曲藏在这首主曲里面吧。他们自己把它裁掉掉了。让我宣导这件事情。你下载然后用那个现场的民众，如果说你的摸彩券还没有拿到那个服务台那边去投递的话，赶快去投哦。对，因为待会这边乐团表演完之后，待会就要抽奖了，好，所以还没有把你的摸彩券拿到服务台那边的话，请尽快拿过去。
我们下一首要带来的是迪士尼主曲，它里面有包含很多迪士尼的电影配乐，像是小美人鱼、狮子王、阿拉丁，还有美女野兽，就让大家跟我们一起进入迪士尼的世界吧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